清淡。好，我们看到这个，今天我们可能讨论这个基督与教会。那基督与教会这个题目呢，就是想到说，好，我们很感谢上帝，好，可以让我们认识耶稣基督。那我自己心里面的一个感受就是说，就是上帝呢，他我们虽然看不见他，但是呢，他实实在在在我们当中，对不对？那昨天袁子也在跟我分享他信了耶稣基督之后，上帝怎么来带领他。那德茂哥也告诉我说，他信了耶稣基督之后，他的专心带来的祝福是什么？当然讲地方是讲，当然信靠主耶稣基督，当然实实在在是上帝，这是愿意应允上帝。所以咱人有上帝，咱人就对吧？上帝的所以咧，咱人后面看咧，一个机会吼，来到这边所在，实在是上帝的一天，对吧？咱人信靠主耶稣基督，依然有我们特别所在。先生，我想问你啊，你这边这几个月较济较常来到广州咧，你信仰所基督，你有信仰所无？你去到信仰所基督，是靠我们就是啥无？我们看看无？我们看的对。无，先生，你来回答传道，你信仰所了，你去到我们特别的，有较平安无？有发达咯？你会高兴来参加教会无？安尼可以呢？你参加到等你去到安怎？会到四个，有开心吗？有来参加，你已经来这边哦？参加教会好无？不要紧哈，除非你来了解先好，好不好？好，那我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我不想问大家，我想重要爱那种大概前面其实是爱了解大家吼，来参加这教会依然过到安怎，安尼传道会使给调整的方面安怎吼，来帮助依然给更加了解主耶稣基督的救恩，对无？因为咱来更加了解主耶稣，咱来大家有法度啦，或者有法度来讲我哋安怎做，对无？好无？好。咱人年节咧，咱人先来祷，好无？好。亲爱的姊妹，我能感谢你的恩典，你的恩典实在大。我能来到你面前，我能感谢上帝你的恩典。虽然咱人有真济无对的所在，但是我能感谢上帝，你的恩典是好用。你愿意信仰我能所有的罪过，你愿意来接受我能成为你的子民，我能感谢你的恩典。我能祈求你的圣灵，这个时间再一次的来到我们当中来帮助我。其实圣灵相信我们所有信靠主耶稣，主耶稣啊，我们的亲爱的姊妹，我们实在是爱信，我们有真济罪是看出来，有的是隐藏，有的人会知，有的人有的罪是只有上帝你捌来知。祈求上帝有信仰我们的罪过，我们是传道，我们是我们当头带来到位来。大家都领受上帝的满满恩典，祈求你来引导我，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阿门。好，我们祈祷的时候就要眼睛关起来嘛，手插着哈，然后呢，我们来诚心的祷告哈。那我们开始的时候呢，我们来唱几首的诗歌嘛。好，我们唱1首到2首的诗歌。那。那你帮我把那个包包里面给我拿出2个4个出来哈，农夫洗锅罐洗锅罐，几页？几页嘛？我们首先来唱哈，开始。我们先唱到446首。446是什么歌啊？还是440风车的人是吗？440丰盛的人生。5月445。
先帮忙师母好吗？这个不一定可以吗？其实主耶稣基督对你的信仰，如果他信经，如果祈祷，你就无你会当敬畏上帝的满满样。假想讲，你老平是真侪水好啉，但是你突然去啉，会当无？袂当，袂当，无法度。这个你的想法，但用家己的想法，无用圣经的想法，你就无法度的，会甲突破，你更会很靠出。真像，你听人哋说，我传道讲的是。咱逐个人都爱读啥物？圣经，咱都爱安怎祈祷？所以我直直想吼，先是为人吼，咱是爱安怎法度，咱来读圣经，对无？安怎的法度，咱来读啥物？圣经的嘛，好无？好无？我今日开始就开始做这个灵修心得分享，摆周报内面呢，你就看到我大概我会安排7篇左右。7篇以上的经文，那你人定一个礼拜当中，你人可以来看看，明白啊？传道咧，伊鼓励来鼓励伊人读圣经，好无啊？好。咱逐个礼拜收到一个周报就卖定点，传道用一个心思来想这物件，你来帮助更加了解圣经。我时常讲的一个故事就是原始跟你讲的，对无？就是靠查某人，伊种菜真艰苦嘛。但是咧，伊行出去爱着真重的，伊行出去看到人就讲，你咧甲这菜你就放入来啦，我就甲你载又可以载无？又可以载，但是伊讲是家己担就是讲你家己已经有耶稣，已经上帝在帮助你，你莫伊帮助担无？你就失去了那个。卖个坑了车底你就应该是放进车底，你就无去放进车底，伊家当，安尼艰苦无？对哦。咱来爱做安尼人嘛？咱来可能是安尼人，有可能无？
有啊，安怎意思咧？就讲你有暗暝的痛苦，你无甲上帝讲。如果我上做我欢喜，上帝是我欢喜，对吧？我欢喜我咪袂使呢。上帝如果突然间出现了我来，对吧？因为上帝他不会辖制我们做错的事、做不好的事情，不讨上帝喜悦。上帝没有突然间出现来给我们天堂而已。上帝忍耐，上帝等候我愿意回到上帝的面前。我知道我需要上帝，我会明白讲我爱需要上帝，我爱他不看不然他圣经，我不然祷告，安尼让上帝给咱人的生命当中有较济作为，好无啊？好。咱人主就来到参加这个第8课哈，基督与教会。那我人诶德茂哥一起读了了，这部分是读了，好，对吗？伊就拢是复习，一起陪咱人来复习，所以咱人这个会时间有来有时间好有用。这些就是一些名单，我的光环名单这里就是大洋路基督福音团契的，那这是慈宝基督福音团契的，这可能有4、5个人。那这个就是一般的这个我们的一些教会小组的然后这个是我们国爱仁爱小组的然后其实我还有一个叫做中途的小组的，然后有协同中学小组的然后还有家里中新村小组的那我现在那我祈祷啦，希望上帝带领。上个礼拜咱是40人做的嘛，40位，那这希望31个人出席是40位。我希望这礼拜有几人参加？60位，60位。那大家一起来努力，好不好？好。安尼，你有朋友爱邀请吗？最延迟。朋友来你往边来参加？对来参加。阿妈。好。妈妈在哪里？妈妈。新竹啊，好远哦。是以后我们再去关心对。如果他的这个不是有长久那你这个德邦哥，找一下外甥，下来教会好不好？好，我们就那个老师告诉你是这样，你不可以直接打电话吗？不是好，你问他的电话嘛，你试试看跟他讲，说一起来做礼拜，好不好？他不敢告诉对方，以前的太麻烦。好，没有关系这样你就说看怎么样了。那有机会的时候鼓励他来，那传道也要认识他嘛，对不对？欢迎可以叫爸爸来做个感动，好不好？欢迎一起来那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都一起全家人来信耶稣，好不好？好不好？先参和弟弟来参加。弟弟无赢，弟弟不是这样。无赢，要紧，但是咱来去一定布置无？一定布置啊。弟弟赢了，布置了。那没有关系。那我们就是邀请。那这礼拜我们希望有60个人来做礼拜。那我们可以早上10点做礼拜，下午3点做礼拜，下午5点做礼拜，还有晚上7点做礼拜。这4场都不能做礼拜的。星期早上我们还有1场，早上9点钟5场。小小的教会5场礼拜，很特别的哦。通常小教会只有1场，对不对？对。那我还可以开在1场是什么时间？礼拜天的8点。如果有更需要找的，对不对？对。还有呢？还有什么时间我们还可以再开？对不对？这个还有礼拜2晚上，我们要请阿斌哥跟我们做礼拜。真的。7月份，我希望在7月中以后。那个时候7月1号放暑假。是，那你就可以有一些规划。好，那我们来看这个基督与教会这个部分第8课第8课。好吧，我们今天如果时间上许可，我们会看第8还有第9我们来看第8。第8课，我们来看前面这边基督跟教会教会是谁呀？教会是属于我们大家的。这个教会是属于大家。那你本身是谁？基督徒嘛，基督徒，你也就是教会的一部分。对。教会是谁组成的？基督徒组成的，所以你是教会的一部分，所以你就是教会，你就是教会。所以他如果真正是耶稣，你也是教会。你也是教会，如果你是我也是教会，你明白我这个意思吗？
当你真正信耶稣基督的时候，你就是无形教会的一份子。真正信耶稣，只有上帝知道你是真的，我们不知道，我们就是很单纯的。你说你要信耶稣，你真是信耶稣，我都把你当作真的要信耶稣的来看。但是只有谁知道？耶稣，也只有耶稣有权柄、有责任、会懂得怎么样去分辨。我们的责任就是很单纯的去给你教导，好不好？好，好不好？先生，我们讲，有话头，来我们考虑。好，那我们就是这样子来单纯来信靠耶稣基督，好不好？那我现在要问另外一个问题：为什么我们会成为教会原始？我们信耶稣啊。从我们的角度，我们去信耶稣，对不对？从上帝的角度是圣灵感动的，对不对？因为只有你被主感动才会来啊。就好像我有一天问原始啊，如果传道好像木头那样，你会不会继续再来啊？会。也会来哦，很好。我讲的重点就是说，如果说你会信耶稣，是因为上帝的灵在里面感动你。如果你来了，真的没有觉得什么的话，可能你就有一些人来了，没有觉得什么，他就走了，对不对？你会觉得什么是因为上帝感动你，然后你会产生，而且开始了读圣经了，这是好不好？还有呢，是圣灵在你的心中改造你，给你新的生命，然后我们组成，对不对？对。所以各位亲爱的朋友，我们都是教会，好，我们都是教会。第一，教会的定义是什么？在圣经刚刚开始写的时候是主前1440年，就公元前大概3500年左右，有一个人叫做摩西，上帝用他带领差不多200多万的人口呢，从埃及出来。为什么呢？因为原来上帝早就预备要选择这个民族，让耶稣基督在这个民族里面出生。他们要让这个民族成为一个国家，象征着有一天所有属于他、是靠耶稣的人，都要永远在永远的里面属于他的子民。好像我们说我们现在是属于上国里面的人，国好像一个国家哦，意思是说一个管理的一个范围。什么叫国家？国家就是一个统治的范围。那我们是被谁统治啊？一方面我们是中华民国的，对不对？马英九总统阁下大人在领导我，对不对？对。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你信耶稣，有一个看不见的国，就是上帝的国，是不是啊？兄弟的帮助力，好利有一个新的关系，对吧？从黑暗进入光明，对吧？从罪恶当中去到光明的希望，这就是咱人已经不属于这个罪恶的世界，是属于上帝。你明白吗？明白。对啊，对。来，那继续读下去哈。教会的定义，教会就是蒙什么？上帝从世界呼召出来的机构。所以教会原文的意思 ，ecclesia， 这个在希腊文的意思就是召会的意思，就是被召聚会的意思，也跟以色列人分12个支派安营在会幕的四周，以会幕就是以前的圣殿，以前的一个可以好像移来移去敬拜上帝的一个所在。明白吗？明白。好，那就是一关乎教会的文化。所以呢，我们看见使徒行传7章38节的会众的意思，就是他们是上帝从埃及，就是预表世界造出来。我们以前是属于世界的，世界是怎么样？我记得有一个基督徒呢，他很坦白跟我讲，他讲了以前他刚刚信耶稣的，他还没有信耶稣的时候，他讲认识女朋友叫什么意思？就是认识女朋友，这女朋友可以跟我上床。我们发生超友谊关系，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交女朋友，对不对？如果他不肯跟我上床，这个不是交女朋友，就不要这个孩子。这个是世界的想法，对不对啊？你看好莱坞的戏，对不对啊？现在认识一个男的，等一下就怎么样？就在房间了，有没有啊？这个都是世界的这个潮流啊，对不对啊？有一次呢，我在马来西亚做广告业务员的时候。我跟一个老板娘分享，我说婚前不可以发生性关系，婚后不可以有婚外情。他说我这个是老古董，老古董。我说不是老古董，这是圣经的教。那我们会问另外一个点，那光传到你自己的，那我只能说我感谢上帝，上帝一直保守，保守，
那我们一定要继续的保守。那我们做男女朋友多少会有亲密的时间，对不对啊？但是一定呢要注意，一定要不可以发生性关系，不可以有性交的情况，明白我的意思吗？明白。但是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实在需要上帝帮助带领我们，明白我的意思吗？那我们就要有心理有预备，所以你要找一个男朋友、女朋友说一个标准，他就是愿意根据圣经。还没有交男朋友、女朋友，你就要知道那对方的想法，因为要不然今天你跟他认识，他就要牵你的手，可能这个晚上他就要你的身体，有没有可能？有可能。这个世界的潮流是跑到这样子，对不对？现在不但男的要女的，可能女的也要男的，有没有可能吗？有。所以如果你说你不是属于世界，你是属于上帝，那你的生活就怎么样？不一样嘛。如果你的生活还是一样，意思说你还没有出来嘛？你还没有出来嘛？如果说信耶稣是你出来了嘛，你离开世界的潮流嘛？特别一些明显的罪恶，我们不是说我们完全，但是你是离开，就好像以前以色列人他们是在埃及，你是属于那个世界，后来他们出来。现在问一个问题是：我出来了没？你出来了？我出来是表明上帝带领我出来，离开。从一个角度叫做信耶稣，信耶稣就是活出耶稣了，对不对？如果我们还没有活出耶稣，那就要求上帝怎么样帮助我们要知道的，上帝很爱我。上帝不要为难我，上帝要爱我，上帝要帮我，因为他知道什么。我跟你们讲过试探是什么吗？外面包着蜜糖是什么？外面是蜜糖，里面是毒药。蜜糖多少个？有时候蜜糖对男孩子来说就是身材很漂亮的女孩子，有魔鬼的身材，对不对？有天使的脸孔，但是他是要引诱你做败坏的事情。你说，如果上帝给我一个太太是天使的脸孔、魔鬼的身材，那我们感谢上帝。若是不然，你怎么样子呢？我要讲的是说，美丽根本不是坏事。问题是说，如果你呢被他引诱，他好像蜜糖一样，把你抓到地狱里面，你要不要？箴言书就有讲到嘛，对不对？是不是那个败坏的女孩子在街头上等待少年人怎么样子上钩？他跟那个少年说：“我的老公已经出去做生意很久了，我已经出去了，要很久才会回来。你来吧，进来享受我要给你的爱情，享受我的床吧。那你就要离开他，要不然你会被他抓，那要进到地狱的坏坏。那各位亲爱的朋友们，我们讲到说，今天在这样的一个败坏的一个时代当中，要败坏容易吗？很容易。”对不对？但是我们需要上帝拯救我们。我也看到有一些人，他不一定是这个受到性的诱惑，有一些人是受到酒的诱惑。酒你知道吗？他一定要喝酒，他不喝酒他一定完蛋，对不对？那当然酒你自己喝，但是如果你闹事，你就死到一个很大的问题，对不对？还有好多的问题，我们今天都面对不同的情况。你有你的挑战，我有我的挑战，我们需要靠上帝的圣灵，好不好？但是如果你的这个挑战，你的这个败坏已经牵涉到第三者，你就要怎么样做？你要真的是已经变成从小罪、中罪变成大罪，明白是吗？小罪可能是幻想，对不对？你看到天使的面孔，你看到魔鬼的身材，你可能有一些幻想，对不对？对。那个要不要悔改？那个要悔改。中罪可能你就去摸了，对不对？大罪就变成什么样子？你跟他发生了什么超越的关系，那有问题，那要悔改，要赶快悔改。你说我悔改不到，因为它是蜜糖，你懂得吗？蜜糖吗？我吃了，我一直要吃，这叫蜜糖，那你有什么办法？你要真的是要有决心，有决心跟没有决心是很大的差别。没有决心就是你被他拉住，你也自己一直很渴望，那你就要求上帝除掉你的心，这样的心能够有一个新的开始，好不好？好像我看见邓茂哥常常说，他真的有决心要跟随耶稣，他真的有决心要离开罪恶，对不对？对不对？有没有啊？有。哦，那我们观传道有没有派探员去24小时看你们？没有。上帝也不要这样做。
上帝不是辖制我们，上帝当然是无所不知，但是他不辖制我们，我们自己就要怎么样子，赶快要离开罪恶。那传道也要离开自己的，可能有一些小罪的问题，有一些幻想的问题，也是要怎么样，要胜过，对不对？那我们可能也有不同的问题，我们要胜过，好不好啊？啊，求上帝来加添我们力量。好，但是如果我们虽然不完美，但是到了一个地步，我们就不适合怎么样子？比如说，我就不适合做传道，就是我的罪如果牵涉到什么，我从小罪变成重罪，可能我就不适合了，对不对？对不对？我们就要赶快除掉我们的小罪，以便它不会长大变成重罪。重罪如果再长大变成大罪，那就怎么样子？我们就很可惜了。我觉得做传道很有意义，如果我觉得很有意义，我就更应该要靠着上帝的帮助，谨慎自己和自己的教导，因为这样能够救自己，又能救别人。我刚才让你讲了一大堆啊，来讲到第一段，因为教会是什么？是属于谁的？属于上帝的，叫做圣。圣洁的意思是说分别出来，很不一样。你会觉得我们基督徒不一样吗？真的很不一样啊！那是因为什么？耶稣在我们里面。我们说，我们信耶稣的意思就是活出耶稣。如果这个人我从来没有看见他像耶稣基督的生命这样，他有没有真的信耶稣？我可以很勇敢说，他可能还没有怎么样，没有真的信耶稣。你说有嘞，可能还没有怎么样，还没有完全真正信耶稣，有没有可能？还不是。其实我们做传道人的也没有办法真正去分辨谁是真的基督教，但是我们有责任提醒弟兄姊妹说，谁是真的信耶稣，因为只有主耶稣也会分辨谁是真的基督，谁是假的。那我为什么在这个受洗的这个聚会里面，预备受洗的小组，这个你们还没有受洗的话，都是有小组。以后你们受洗完，我也是还会给你们一些载的。好，那我已经跟这个郑宪章主任牧师讲起说，我以后呢还有很好的栽培的材料，7月份开始会用学院传道会的一些的材料来补充现在的材料。那我有7月、有8月、9月的，我来给你们栽培，啊，对不对？对。好，叫你们的生命更加学像谁？主耶稣。好，那即使有一些人可能我们还没有预备好受洗，我们也是怎么样子，也继续上那些课。如果你受洗，这些受洗需要上的东西都上完了之后，我们就再上一些，让你能够更加预备好自己的时候来受洗，好不好啊？好。主耶稣帮助我们，主耶稣爱我们。OK， 传道喜欢不喜欢人受洗啊？喜欢。但是如果他还没有预备好，传道可以不可以为了要成绩，然后叫你受洗啊？你有什么要成绩吗？成绩啊。学生要好成绩嘛，对不对？对。传道要不要成绩啊？要。应该不用吧。可能一般说不用，但是可能有时候人的软弱也是要，对不对啊？人家也会说，光传道在这里没有做工，有多少个人是耶稣？只有上帝知道我们的心呐。那我们不是为了成绩，对不对？但是你要不要注重果子啊？我常常很注意说，我们有多少个人信耶稣？因为我们希望全世界人都信耶稣嘛。如果你希望全世界人信耶稣，你是不是要一步一步带领更多人来教会信耶稣啊？那你就是很具体的希望有多人，这个是对的吗？对，是对的嘛？你会把人带到这里，这里又会久，就是人有真的信耶稣的嘛？你说我是看外表，但是如果他没有人信耶稣，也是代表你的内心没有真的信耶稣跟传扬耶稣嘛？如果你真的心里面很希望人家信耶稣，你在外表当中当然也就很努力带人来信耶稣了。好像以前呢，我在鼓励一个传道说，你要推动善言福音背进布道运动，带领很多人信耶稣。我说什么动力使你带领他信耶稣？那个推动这个传福音工作，不是说你一定要很多会友，你就是一个会友也是可以。好像英佳姐那时候一个嘛，就是愿意跟我一起做开拓的工作，那跟我一起参与教，我就训练他。这样，好，我现在话讲回来，回来，我们来看教会分成有形跟无形的。有无形的方面呢，有细注意啊，说那就是教会的一部分这样。对吧？对。所以，那如果说有形，这世界上所有的宗派，无论他是得胜或者是冷淡，只要被耶稣的宝血洗净，他都是教会里面。有一天呢，主耶稣说他要翻开生命册上，明知如果在生命册上的呢，他就怎么样？他就可以永远跟天父、跟上帝在心里之里。圣经又说呢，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持守耶稣基督到最后一天。有些人半途就放弃了，有没有可能？
你要不要放弃耶稣？不要。有一个男孩子是一个律师，跟一个牧师说：